唱着最後奉上列位法之飛雲86歲，無人年，越醜越。多麼感激有幸置身這裏，細數着頭無流走，聽過幾多落淚大笑歡呼拍手，似膠花的歲數永不停留。所得所失怎算起，轉心情人又照舊。廟街篤下波滾下，有乜睇法？法之恩，雲許五香法精場，今日6任法壇放圖光，係指6個5來教。就快歸隱，唱着最後餘韻。上天5雷先師下降到來臨，傳授5雷教。唔係啊，望住綠字啊，練咒啊！